再让开一点，再稍微退后一点。哎呦，太新！从云南大学毕业，分到各就去。到那儿以后，我才发现那个地方可能是我在中国可能是我最恶心的一个地方了。那个地方东边有个老鹰山，西边有个老羊山，老鹰山比老羊山高，所以都说各就的女人比男人厉害。那个老鹰山上有一个巨大的一个女性生殖器，连小孩都知道。整天往那看，然后每天上午10点，太阳才从老鹰山上慢慢爬上来，5、6点就落到老羊山的背后去了。所以那个地方老下雨，那个地方的雨就跟那个地方的人的性格差不多，特别的阴冷，特别的绵长，看着就像下雨，实际上落到你脸上来的时候，就是一种特阴飕飕的一种感觉，好像是雾那样的。我心永远有一个在远方。我那时候老是什么，就看那个泰戈尔的诗，他有一句话我特别记得，就说我心绪不宁。什么？我思念遥远的，就是哎呀，我忘了那个，反正我自心灵的流浪儿什么的。因为北京，毕竟北京是北京，我也不知道，反正北京这两个字儿迷人，那个地方迷人，我就想来。在北京，我也感到这气氛特别沉闷。我现在有点讨厌的地方的文化气氛了，那些乱七八糟的人每天不干正事，游手好闲，他们就也跟着你表叫到一块儿，你搞不清是在干什么。你个人，我觉得我当盲流是一种，就自由，怎么说呢？就是一种好像不知不觉的就当上了，没有说是我在很早以前我计划要当盲流，我没这么计划，就是怎么不知不觉就是盲流了。因为我一毕业了，我想干我自己的事儿，我想去拍照，我不想去坐在办公桌前当个美术编辑。我到现在，截至现在也没有这个北京户口啊。像我这样的人，就是有一批，当时在海淀像画画的、写诗的、搞行动艺术的这一批人，都是没有北京户口的，在。不对，这不过是表。你这个恶鬼！你杀了啊！
看见自己的嘴脸了。好，你不用，你就一两步就过来，就已经走在这儿，逼，慢慢的，慢慢的走，有控制，慢慢走。谁？撒谎！你撒谎就摁到这里，对鬼！不用，不要往下摁，不要往下。你哦，或者他往下躺，你要瞪着他。撒谎！你这醉鬼！我瞧他照镜子了，他看见自己的嘴脸了。喂，就是那种感觉，他这里包着身体斜着吧，可是头不是像刚还是低的，按你第一次那样的低的，当然是斜过来，要不然下边看不见，就直的啊，直的看不见那意思。哎，侮辱是一种信仰，为了保全自己，魔鬼也得有信仰。可是。布朗先生，伟大的布朗没有信仰，他设计的大教堂不得不向第一超自然银行，他只信仰精神的肚子的不朽性。感觉到他那个头盯着你看，你偷偷的回，吓一跳，撞死了。现在起，布朗再也设计不出任何东西，他会全心全意的出力，翻新我西尔的房子。让他成为我的玛格丽特的家。是我够了，你怎么敢？我妈从来就没有女人爱上他，他干嘛只是做哥哥朋友？他们对他的这种信任，难道不是一种轻蔑吗？你胡说。哦，他从来就没有爱上女人呢？从我的玛格丽特开始，他不是就不能够？他干嘛不结婚呢？他干嘛要设法偷走西比尔呢？就像他当初一直想偷走玛格丽特那样。胡说八道！我要西比尔，我花钱包他。布朗是为我才花钱包他的。啊，他一向爱我，臭！没事，来，再见一句。我要西比尔，我花钱包他。啊，布朗是为我才花钱包他的，他一向爱我，超过他知道的情况。撒谎！我会把他扔回到街上。扔到我这儿来。扔到我这个和他情投意合的人这儿来。布朗干嘛就没有孩子呢？他是爱孩子的，他爱我的孩子，他嫉妒我有孩子。我是嫉妒你有孩子，这没有什么可害臊的。他们也喜欢他，拿他当哥哥，当平辈儿。就像当初玛格丽特一直喜欢他那样，也像我一直喜欢他那样。布朗不知道想过多少次了，当初他要是嫁给了他而不是我的话，那对玛格丽特不知道有多好。好吧，你要是非逼我说的话，我确实爱玛格丽特，我永远爱她。你呢？你也知道我从前爱她。这不是事实，布朗爱的不是他，是我，因为我才掌握能够得到爱情的力量，因为我就是爱情。你这个醉鬼，你，他
照镜子了，他看见自己的嘴脸了。你二更别说了，看在上帝份上，你疯了。我没想过说我不干戏就干别的怎么样。首先从这个有一个小说叫你别无选择，我觉得这个名字特别好，就是说在我面前我曾经给自己看清了三种选择。第一种就是死，自杀，明智的选择死亡，那我承认我做不到。第二就是混，那这个不存在，这个你没法往下混，就这混的甚至包括就是说结婚啊，生孩子啊，过日常生活，这做不到，肯定做不到。那剩下的唯一的选择就是干事情，干自己喜欢干的事情。那我就喜欢戏剧。那摩森他说他想搞一个话剧，他问我和我商量了一下，那时候还有一个人叫华庆，我们三个在一起，然后我们大家都在商量这个剧。可是摩森那兜里一分钱没有，我也没有钱。我认识摩森是通过大力认识的，当时他跟张大力住一屋，一起租的房子，俩人也是认识了以后，当时他已经拍完一个戏了，叫《犀牛》，盲流戏剧家。那里的画展，那见到他一眼，他穿了一身破破烂烂的衣服，我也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我觉得很正常。但是呢，就是我被他感动。摩森这小子跟他那个儿那秃头差不多，挺棒的，硬汉。不过摩森那个人那种感觉我不用看太多，但是呢我很喜欢他那个人。但他作为导演，我可以说一个事儿，很精彩。我看他的那个大圣布朗我睡着了。我睡着了，就这个。但作为他那人我非常喜欢。我在歌剧文艺编辑部当编辑，我们那儿七八个人，感觉好像大家都互相之间就下了班互相都不来往，然后每天上午大概9点10点才起床去上班，也不洗脸也不梳头，就没精神，人家也不说我，我们编辑部那人他们都对我挺好，也不说我，然后去到那儿坐着就不知道干嘛了，整整一天就不像度过那个沙漠一样，真是像度沙漠一样。我想起来现在都还，那种恐怖。吃就是每天胖的就是吃中午那顿饭去食堂，吃完了下午又开始睡午觉，又睡到3-4点去上班，上完了以后又就不知道干嘛去了，特别苦闷。当时我和他比较通，我觉得也不用说太多，但是有种东西挺通的，我就记得我到北京来，我看他那个他写的那文章，他写的那怎么出去或者怎么，我看了我流眼泪，我很难受。当时我挺喜欢的，
我觉得也挺美的。我认识张慈是，我当时他很像个记者，像个很有经验的编辑来采访我，想写点什么东西，给我的。我们第一次认识好像就是接受采访，他很敏感，也很有勇气。他不像一般的女人那么脆弱，但也他也有女性的那种温柔的心理。到1985年，我实在就是觉得忍受不了了，我一个朋友都没有，顶多就是会自己喝点酒，要不就自己哭，反正什么意思也没有。后来85年初，我决定走。我记得他跟我说过，他要写出很有分量的东西，他不怕受苦，也不怕吃亏。这个女人从某种意义上，她更容易得到人的同情，我有这种感觉。就她有她的难处，但也她呢，她有她的怎么说，女人特有的东西吧。我觉得像张慈这样的，作为一个女人啊，她一个人就是也不要工作了什么的，然后一个人在北京这样像一个职业妇女一样这样生活，我觉得特别好，应该是这样一种状态。可惜在中国能够这样的人尤其是女人非常少，所以她就似乎成为一种反常，很多人觉得看不惯不理解。但是我觉得这个其实是一种极正常不过的一种状态。我认为盲流生活，人多少都应该有点盲流性，中国人缺少这种盲流性。我并不认为当个盲流怎么光荣哈，也并不认为它可耻。我觉得这个人干嘛把自己固定在一个位置上呢，是吧？高不了低不下去的，没意思。人多少有点盲流性好一些，真的。我当盲流不是为了当盲流啊，我是没办法，我也不觉得光荣，也没办法，我也喜欢。当了2年多了，到现在我觉得挺好，我喜欢当盲流，我希望以后也是个盲流。这个盲流说的雅一点哈，我英语不怎么地，但这一句会说，就是 freelance。自由职业，这就叫盲流。干嘛非叫盲流呢？我喜欢一个 freelance photographer， 我愿意这样做。我也希望我以后如果有可能的话，我希望我一直是一个自由摄影师，是拍摄我最喜欢的、最关心的、我最愿意去做的。这就是盲流。
现在唯一的希望就是能有一个比较好的房子，能稳定的生活下去，没有人，比如说没有人说下个月要赶我走了，我的好多画搬来搬去了，没有汽车，没有什么，只能三轮车，我还不会蹬那个车，只能找我的朋友帮忙，而且他们都很忙。反正我就唯一希望能稳定一下，能给我充足时间去表现我的绘画，没有什么太大的奢侈要求。那没户口在北京，这个第一个问题就是住的问题。有的时候住在学校的大学的宿舍里啊，有的时候在朋友的地方待着，但是终归都不是长久的，是长久的办法，总得稳定。那就后来有一段时间，我们都在那个海淀租房子，在西园，就是圆明园那个外面租了一批房子，住了很长时间。不睡觉不得事了吗？这个家是我一手缔造的，然后我负责收拾里头，小杨负责弄门，因为去年我们搬来的时候跟现在差不多，天凉了，就是秋高气爽，天特别蓝，跟云南的差不多，我从来没见过这么蓝的天，然后那个香椿树也长出一好大的叶子来了。我好像记得我们前段时间还摘那个香椿吃，可现在它老了吃不动了。那会儿小杨说这个冬天要来了，得把那个门还有窗户给封死，不然风进来。我当时没体会到，后来天凉了，真是好多风刮进去，他把他那个裤子给他剪碎了，把那个缝给补上，还弄了好多的纸板还有木头给它封死。房子我看几次，第六次搬这儿了，反正这六次两年多，第六次楼房平房都住过，哎，无所谓，这玩意儿有个窝就得呗。反正当然条件好更好了，不能条件好钱也多，要钱也多，这个我觉得像咱们这样的呀，住人家的房子，这个得想设法跟房东的关系搞好了，这搞好了大家都方便，房东呢他觉得对你有一种信任感哈，这你生活起来呢也方便得多。一般都是住朋友家，啊，多不多？反正住有时候能在一个地方住很长时间，有时候就得因为别人家还有些别人的事儿，我就得换完地方。不过我觉得
没有什么太大的难受的之处，反正因为找一个地方，我觉得只要你去找还是比较容易，而且说实在，北京这么多朋友都非常善良和愿意帮助我，而且这样，反正我这么说，我也是属于比较幸运的一种，就是比较受欢迎的一种人。但是呢，我还有一种现象，就是我一开始人比较。对我比较好，但是稍微过了一点时间，因为我这个人太个性，我不会去做一些表面效果，就是说总是有一段时间又被人不理解，或者好像有一些不太舒服的事儿。像我们这租的人家的房子，所以说呢，总觉得心理上呢有点不踏实，总觉得心理上感觉不踏实，反正。这房租呢是一方面，再有一个呢，不管怎么说吧，安全，这种安全感反正没户口在北京租房子有什么难处，这个中国这地方，反正到哪儿看个户口。像我呢，在北京上学，在这儿呢，有个身份证，也算北京人了，10年内有效。所以说，这个现在作为我自己来说哈，这个对我，因为我现在好像这个户口问题呢，还不是没有特别的感觉。可能对于某些外地来的人呢，像我们这样生活的人。可能就多少感觉呢，这种安全感呢不够，有时候晚上是不是最害怕敲门。我有一个朋友就是在那边，晚上一敲门下半夜别睡了。我们在这住有一个很好的地方，就是离那个北大特别近，北大其实我们的食堂也是澡堂，有时候我们那个去洗澡，他用自行车带我去。吃饭有朋友来就带去那个食堂吃。有时候有外国人来了，他们有时候觉得挺好奇的，还说这挺好，好个屁不好。这个经济来源，要是说不好的时候呢，最起码呢，应该涉及到一个温饱的问题，一个吃饭的问题，是吧？有的时候像有一段时间，我想我跟张大力，中午睡到中午起来第一件事儿就赶紧想今天中午到谁哪个朋友那儿去吃饭蹭饭吃，有的时候吃完了中饭，马上又想晚饭到谁那儿吃。那时候我们没有多少钱，有的时候就是一分钱没有兜里，只有一个自行车，我们俩就是骑着自行车去到他同学那里吃饭。有的时候反正吃了中午饭，不知道晚上饭应该在哪儿吃，我们都看那个电话号码本，看一下晚上应该到谁那儿去吃饭去。北京话讲叫蹭吃了哈，这有窍门了。我对这窍门上掌握的不太够，我也可以。
那个有什么故事？蹭吃蹭喝吧。这个像咱们这号人，反正是吧，咱怎么说呢？就是说蹭的比较大吧，咱没工作嘛，是吧？蹭你活该。说一般有时候上街去办点事儿、转悠的时候哈，就掐着点儿，你看5点多钟，这时间去基本上赶上晚饭。而中午呢，对，这赶着这点儿去，咱不走了，反正是熬白菜、烧土豆都行，反正你得给咱弄饱了。我最难受的时候，我就到那个景山公园那个望风亭上面，坐在那儿，我就看燕子归窝，黄昏的时候燕子归窝这么转，我就看着那个金黄的那个故宫那一片儿，我的心就会非常安慰。我总觉得这个，我就当时我有一种非常宽慰和觉得有希望，尽管我当时是属于我生病，我很忧郁的时候，天天想自杀，但是我就愿意到那站着那看，待着，然后坐在那，经常这样一个人就这么默默地坐在那。哎，我认识的人比原先多了一些，我可以比原先卖的画也多了。但是我想靠卖画生存还是在北京不太现实，因为你卖画只能卖给外国人，中国人好像还现在还没达到那个水平，他们要买张画不大可能。如果有那买画钱，他们可能买锅勺子还是什么炉子什么，那样现实的多。可是外国人毕竟很少，所以你想用画去生存非常困难。你这个月可能卖出去两张画，碰巧或者你来的人多，你能卖出3张4张，可是下两个月呢，你怎么办呢？你不一定能卖出画了，也可能没人来买你的画了。如果是一个人要搞艺术的话，或者要搞一种真正的一种比较属于和人的心发生关系的东西，你最好就是什么就是什么。如果你缺钱，你可以干别的。你可以去像我，让我卖画，我是非常痛苦的一件事儿。我当叫花子，我甚至说过那种特别丑的话，我说我去卖逼，我也不卖画。我有我自己的生存方式，他有他的生存方式，大家都得生活，也用不着闹的那么，所有的人都看成一种伟大的事业去死啊，去生了，去什么什么，回归自然了，没有那么严重吧。把记忆递给我，放进去。
跟我密切相关的梦想，就是说成功是从哪个角度来说？艺术。就说我家庭，我觉得这个我不能说是梦想，就是说这是一种愿望。如果我还活下去，我就应该有一个家庭，也应该有一个孩子，而且我干了那么多活，我应该让人知道。我只觉得是一种应该。作为梦想来说，梦这种东西，我不知道我对以后的梦想是什么，我很难说。我是想轰轰烈烈的干这个。我的计划呢，我比较喜欢带有一种冒险性，一种怎么说呢，就是对一种比较，就是一种冒险性的东西。比如说我喜欢用我愿意用我的这个怎么说，用这小命吧，来换取一些有价值的照片。就我自己呢，我很羡慕也很钦佩那些死在战场上的，死在这个世界一些动荡不安的一些地区的那些摄影家，我很羡慕也很钦佩。我也希望呢，我今后呢，我是能成为这样的摄影家。反正我跟画是不能离开了，因为画是我生命的一部分，直到死我一直得抱着这个生命之柱不能放。失去什么我也不能失去它。如果没有画，我可能我的生命就结束了。我可以说是一种被选择的，就是说我没有办法，我只能这样。就别的那种生活方式我受不了。我这样虽然好像表面上是一种非常的没根哈，飘着的，没什么，都不知道明天怎么样，没有安全感，没有依赖感，没有那种。但是我觉得我要的就这个。我最怕的就是一种好像什么都有了似的。我反正从来我都觉得我一无所有。说实在的，我现在我搞艺术，我写了非常多的东西，画了很多画，也写过诗，还写过小说，写过很多东西，写日记都写了很几大本，那箱子都是满满的，几乎就是说被人看过的是非常少的。但是呢，我还是觉得我一无所有，因为这些东西出来了就不是我的了。我夏萍作为一个生命的一个实体，它永远是一种在运转着的。我的梦想就是最长远的梦想，就是说有一个剧团。这个东西呢，对我来讲就是一种乐趣，一种自我拯救的一种方式吧。像在这个已经有过的我最最比较崇拜的人吧，就是这个波兰的格罗托夫斯基啊，他有自己的一个剧团，有一帮人，一个小戏班在一起，那么共同训练，共同排练演出，并且以此为乐。我一直是我动脑筋，我搞设计，我的设计甚至一直使他发迹。我喝醉了酒，讥笑他，讥笑他的专业，不是骄傲，是逆反。我对自己和他都感到逆反。设计和喝醉，救我的女人和孩子，就像他当初想要偷走玛格丽特那样。这难道不是出于报复，或者是嫉妒？胡说八道！我要洗。我花钱包的，布朗是为我才花钱包的。他一向爱我，超过他知道的情况。撒谎，撒谎！我会把他扔回到街上。别，扔到我这儿来，扔到我这个跟他情投意合的人这儿来。布朗干嘛他就没有孩子呢？
说出国的事儿啊，出国热，变着法的走，想方设法的总得走。我做过一个梦，我给好多朋友都讲过。我说有一次我做，有一天呢，我最好的一个朋友是个美国人，跟他的女朋友呢要带我出国。当时呢我就吓得到处藏到处躲的，就不想出去。这梦里啊就吓得到处藏到处躲的，一般人说梦是反的，那证明还是到处钻，到处找空子想钻着出国哈、啊，人也不一定。我想啊，这个美国可能是当今世界文化的中心。如果是像丹麦那个同学，他写信给我，他说他跟他丈夫一丹麦人，特别想去美国，但是他说他信你说，他说是，你以为去美国那么容易吗？跟上厕所一样容易吗？不容易。然后我想去美国就成了一个特别荒唐的一个梦，可是没想到今年的五月份我拿到护照，现在就拜拜了。从后来也出国了吧，好像也是通过结婚的方式，不管说是真的假的，但是他反正想出国就走了。我觉得至于说通过什么方式，这个无关紧要，他想出国出去了，这就特别好。一想到去进入美国，就像是进入重新回到母亲的子宫里去一样，特黑暗，对前途那个明暗两面的理解都不可能前面。去到那儿，我想，可能还是应该先有工作。然后我最大的一个想法是一个固定的那个房子，一个固定的职业，在银行里头有点固定的存款，然后有个固定的汽车什么的，然后我才能开始做准备，为我想继续写作。张慈现在已经出去了，在美国。我怎么知道这事儿的呢？我觉得好像在没有人告诉我，我自己先感觉到了。我记得有一天中午他带了个美国大爷，现在应该叫美国丈夫了。第一感觉那老人很像个海明威，我很喜欢。我为他们做了饭吃，在我的家里他们也很满意。当我听这事儿，我不太舒服，就是我不会这么走，就是把我的婚姻这么卖了。我觉得这婚姻是人生一个很严肃的事儿。对张弛出国这个事情哈，我记得张弛他这么跟我说过一句真心话，他说如果找一个善良的这个好的美国大爷跟一个很讨厌的很虚伪的一个美国年轻人做比较，你愿意选择哪个？他这个话，我觉得他一般的女人呢，他也许说不出这种话来。对他出国呢，听了很多说法，我是这么看。我觉得一个人想干什么了，他有勇气，不管通过什么样的方式，他能去做，他能去争取，我认为是可贵的。大力出国嘛，那我们就知道了嘛，就很正常，我觉得，因为似乎都应该是这个结局，很多人都这样走了，跟别人结婚走。我觉得艺术家没什么国籍，也没有什么民族之分，那尽量能够做到一种国际性，所以我觉得是一种很正常的，也很好的一种，更何况跟家里之间还有一种感情，而且比较深的一种感情，那就更难得。我觉得跟外国人结婚很应该像跟中国人结婚一样正常。听说他的意大利妻子不错，我没见过，听说很贤惠，也很理解张大力，这挺好。为了艺术嘛，出国怎么说呢，我觉得不是想出国和不想出国，反正我一贯都是说，就是
我这人我很自信，我觉得我是肯定能出国的，但不是因为我想出国才出的，就是因为我的这种生命进程是必然有这么一天。所以我觉得这个很难说，说我想，比如说我想跟外国人结婚，没准我遇见一个喜欢的中国人，人家就跟中国人结婚。但是我想我似乎可能要跟外国人结婚，到欧洲去，因为我特别想去欧洲。这个出国的东西有每个人出国的方式和出国的选择，出国所选择的方式还有出国的目的不一样。有些人出国就是为了逃避一种什么，有些就是一种寻找一种生活上的一种什么忧郁感哈，优越感的东西。有些呢，反正各种各样都不一样。有些做学问，我呢，我是这么看，我觉得呢，我出去了就能用得上。比如我出去了以后，这个让我去洗碗我不干，洗盘子我不干，我觉得我出去能至少说能干我愿意干的事儿，我是这么想。
夏平很早听人说过，但是一直也没有见到。真正见还是前天的画展开幕，我去了才头一次见到。然后看画展，一见面我就说解开了一个怪圈，我这个通了，什么东西通了。那我觉得这个很正常，一种状态很好。就是这个。第二天晚上就不对劲了，这个。好吧，上帝说话，你们听着，现在不是我的声音，是上帝的声音。这是上帝，这个我不知道。这个是一个女孩吗？你们说是女的吗？上帝，是吗？他是男的还是女的？上帝有性别吗？我不知道，谁知道谁说。这是个火。我他妈的，一天到晚就是火。他妈的，这世界上就缺把火。我妈逼，我就想把这火烧起来。他妈的，烧不起来。火。
第二天晚上到吴光那儿玩嘛，嗯，就突然就来电话了，是一个小伙子嘛，一个小小的就看画展，然后晚上约夏平去肯德基吃饭，就是夏平就突然就不走了，就精神病这个发作，嗯，很多人看这个小伙子不知道怎么办，打电话给吴光，说没办法，而且他不知道吴光的号码是翻夏平的这个号码本，到处打电话，结果把吴光的电话打通了。那吴光就带了两个人，我吴成伟，我们赶紧骑车赶奔肯德基。进去就找啊，二楼一楼都找也没有找到，我们要走了，后来问了一下服务员，结果好说都知道，把我们七拐八拐的带到这个厨房后边一个仓库的房子里。那夏平坐在那儿，神志不清的样子，也眼睛很可怕，很多人围在那儿，小伙子在那儿也非常不知道该怎么办。这个警察也来了，说这个叫急救车送急救中心，说如果这个不叫，那么就要进收容所，我来赶紧去叫急救车送。到了急救中心呢，那就说这个看不了，赶紧送安定医院，精神病院。那是什么状况？状况就是一种比较唱歌，感觉说是这种气功到了一种气流通了的那么一种状态，唱歌啊，说话说一些非常神秘的话。那么后来就送到安定医院，打针吃药安定下来。那那演员找谁啊？我跟他的区别，我觉得在精神本质上是相通的，但是那么区别就是他疯了，我还没疯，这个就是最明显的区别。至于说我不想疯，但是是不是会疯我也不知道，但是我想在艺术上应该达到那样一种纯粹的状态，但是似乎是一种规律吧，可能真正要达到那种纯粹状态，可能人就疯了。可能最好的艺术作品全是疯狂的产物。没有理智之后，反倒能够找到一种流畅的秩序状态。这个前面有下二十五是吧？对。再降一点，再降一点。好，好。Together, together, together. 是吗？把那个袋子绑完了，都顺到布后边去啊，别让它垂在前面。没事，就二十。二十五。二十四，刚才有电话。23能。我总是有许多特别感动的时刻，就是在排练的时候或者在什么什么那种时候，就是我多次说过，就是说戏剧或者演员什么的，就心里边总能产生一种要哭的那种幸福的感觉。我现在就是随着这几个戏越来越多，就包括这次大神布朗，接触的朋友也越来越多，真正就是志同道合者，就是像我们在一起多次谈论过那样的，就是说是一种精神，一种共同的精神，把这些人凝聚到一起，而且越来越淘汰那种
那种就是软弱者，那种也不是软弱者，一般的人，那么越最优秀的人最后越来越集中，也是越来越有凝聚力。我跟这些人在一起，我总是觉得特别有力量，特别温暖，而且心里面总是想起来特别有一种温情。那么这个我觉得就涉及到一种戏剧，实际上就像刚才念的那个东西一样，戏剧它说到底就是一群人在一起，然后他们中间有一种东西，又把这种东西传达给更多的人。死的时候就死在那儿，死的那场，他死的那场，这两个那个桌子和这个绝对要蒙上黑的。没有黑丝绒啊，有没有黑大绒也行，操，买点黑条绒。平绒布能买着吗？多少钱？贵不贵？啊？平绒布我弄行不行？买平绒，我操，买的一定得要那个掉，那绝对费劲。嗯，平绒布吸光，你知道，主要是吸光。对。你看那种布，我操，他妈灰溜溜。这给你一束光是吧？不是，就这地方一堆就行，一小。顶光啊！啊，真是壮观。哥，什么是壮观？甭说话，都他妈这么沉重。现在好好好好死。正在这个晚上，当您在这里观看我们的大神布朗的演出的时候，在首都的另外一个舞台上，北京人艺的老艺术家们正在演出老舍先生的经典名句《茶馆》。该你了，莫森。我们是一群选择艺术为生活方式的年轻人，说到底，艺术就是生活方式本身。像彼得·布鲁克为格罗托夫斯基的那本著名的书《迈向质朴戏剧》所做的序言中说的，在世界上某个地方，表演是一种为之彻底献身的艺术，是一种苦行僧式的和毫无保留的献身。那句阿尔托说过而现在已经用烂了的话，我对我自己残酷，真正成了某个地方不到十二个人的一种地道的生活方式。戏剧不是防空洞，也不是避难所，生活方式就是通向生活的道路。我们选择戏剧作为自己的生活方式，是为了我们的生命力能得到最彻底最完美的满足和宣泄。我现在特别早就有一种特别迫切的感觉，就是新世纪快来了。而且我一想到这个呢，我心里边确实就特别坚强，越来越坚强，特别感动，自己干任何事情都觉得就是为了这个新世纪。我曾经跟多少个人说，我说我1999年12月31号晚上一定得回北京，在北京看这个新世纪的第一线曙光出现。因为我感觉这个不是说大话，我感觉就是现在这一批朋友，就是60年代出生的这一批人，有画画的朋友，这就我们剧团里这一些很多人都是，这些人将是这个世纪末，而且和下一个世纪初这个整个世纪交替阶段最优秀的一批人，就是说是新世纪头十年的主宰。这个到那十年之后，我相信历史就是说会证明我现在说的话肯定的，毫无疑问的。就是说这批人他们现在特别上来了吗？好的，准备开始了啊，各位观众。而在这一段时间里，我双手沾满了颜料，努力想见到上帝。凭着这个姿态，他赢了。
逼你饶恕我吧。